京津冀山东雷暴大风或冰雹紧急提醒，截至6月3日晚上6点，河北大部、天津强对流遍地开花。北京房山、天津石家庄、保定廊坊、邢台出现冰雹，山东西北部也开始出现强对流，德州出现标线。预计今天晚上到明天，北京大部、河北石家庄、保定、衡水、沧州、雄安新区、山东大部仍将有雷暴大风或冰雹等强对流天气，其中河北中南部、北京西南部、山东、江苏北部等地的部分地区将有10级以上雷暴大风，最大风力可达11级以上，提醒上述地区朋友提前防范。